白开，我的早餐呢？啊，这个懒猫又跑哪儿去了？白开，我数三个数，你立马给我出现。三、二、一。白开，白开，白开。别傻了，没用的。这里是我幻化出来的虚数空间，现实世界是看不到这儿的。你说你这样又是何必呢？既然已经捡到了我的定情信物，你的血已经使秦谷起了效。除非我死了，否则啊，将永远属于我。就算得到我的人，也得不到我的心。那你呢？你得到银铃子的心了吗？其实啊，我们三个还挺像的。他在等一个不会来的人，你在等一个心里没有你的人，而我在等你。你们至少都拥有过彼此，至少是一部分。而我呢？我什么都没有，不想再等了，你跟我走吧。终于还是来了。这不是当年十大魔神之一的银铃子吗？你的镜花水月咒真是跟你的内心一样阴暗。我呢，早就中意他多年，这可是我耗费了大量修为炼制的琴骨，我可没有逼迫他，是他自愿捡到了琴骨，一切皆缘，这就是我们的缘分。你我本来也无怨无仇，请姐姐祝福我们。如果姐姐觉得身边少个人陪伴，我倒是可以介绍我的同族兄弟陪伴于你，任姐姐挑选，这样可好？你用琴骨来束缚他人，这也叫缘分？知道白开为什么心甘情愿地等着你吗？你如果心里没有他，为什么不放他走？为什么要让他和你一起在这傻等着？我今天一定要带他走。
他是我的人，你敢动他试试？有了连接，火肉受伤，他也会反噬。钥匙啊，没见过。卖水果嘞，便宜又好吃。你有没有见过一把钥匙？公子，这个是我丢的钥匙，你能把它还给我吗？谢谢你。谁说我哭了？你这么毒舌，果然你会遭报应的。他的法力完全在你之下，为何你还会摆弄他？那还不是因为我怕他会伤到你。原来我在你心里这么重要啊！你可是陪伴我上千年的宠物。当然重要。活得已经够久了，闭嘴！我想救谁就救谁。就当做是你帮我捡到钥匙的回报吧。姑娘，请您带我走吧，我已经没有什么可留恋的了。都说猫有九条命，让我把你变成它吧。